闻说，小 S 拍照，然后我女儿老三就会自动这样，就是在我一个腰部有一个 pose。出席活动聊到高调的徐老三，让小 S 直呼很不受控。不过他的三个女儿都遗传妈妈的名模脸蛋，尤其13岁大女儿 Ellie 更受邀拍摄时尚杂志，似乎想和妈妈一样走入演艺圈。不会猛推说，哎，我女儿要想演戏，哪个导演要不要？就是我不会推她，但是如果刚好找来，然后又是我觉得还 OK 的，就会陪她。Ellie 的冷酷脸受到瞩目，日前参加啦啦队舞比赛还拿下冠军。小 S 认为这也让女儿多了一个专长，成为进入演艺圈的助力之一。然后老二后来就发现他对画画比较有兴趣，他就自动退出。然后老三。我真的很想把他送去学体操，然后老大是真的热爱舞蹈。小 S 对女儿采用适性发展教育育儿方式获得网友大赞，而同样非常疼爱孩子的综艺天王吴宗宪也公开想当 Sandy 男友的条件。当男朋友那当然喽，不能有任何的坏习惯喽。哦，我很讨厌人家抽烟，对，也不可以在我面前抽烟。听老爸聊起男友条件，吴珊如赶紧哼歌岔开话题。吴宗宪说也只看过教会的朋友，但想当女婿得先过他的玉门关。还有王彩华16岁的女儿婷婷也继承妈妈的美貌。王彩华前阵子带婷婷一起拍 MV， 还展现帅气舞蹈。最近开心节目，女儿也特别献花替妈妈加油打气。王彩华表示，婷婷自己喜欢跳舞，有加入学校热舞社，但首要条件就是课业不能落后，学业才艺兼顾。也难怪王彩华对女儿表现十分骄傲。TVBS 新闻庄启源罗湘台报道。